香灰可以止血，心远，帮我撒在伤口上。好。糖糖，忘忧花可以止痛，帮我把它捣碎。哦，好。走。是。副总理没有，副总理没有，跟我走。不行，伤口太深了，需要缝合才可以。独孤，可以吗？捣好了吗？好了。独孤，痛感减轻了吗？开始起作用了，可以开始缝合了。李毅，真的可以吗？我们要相信蝶衣。独孤，你说这成何体统啊？报，统帅，搜查了上驿馆所有地方，未发现刺客可疑踪迹。既然搜查完毕，并未查到，你们总该退兵了吧？都搜查过了吗？没有遗漏。有一处未查，学子宿舍。学子宿舍怎么还要搜查？是怀疑我们中有刺客不成？对呀，并非本将军怀疑众学子。若这刺客藏匿于住所之中，对诸位有所隐患，本将军只是希望不遗漏任何地方，以免得上驿馆被人非议，包庇嫌犯之疑，是不是啊？宋继久，请便吧。搜查。真是。依依是女子本城的男子，和我们一起读书习武。若是我能逃过今天此劫，定要为他好好保守这个秘密，不枉他对我的信任。不好了！羽林卫已经搜到宿舍这边来了。这么快就到了，现在怎么办？独孤，要干什么？独孤，啊！我要出去。不行，你现在这样出去，百口莫辩，他们一定会认定你就是刺杀屠御史的凶手的。没错，况且此时此刻，即使什么都无济于事了，恐怕还会让事情发展得更加严重。独孤，我虽然有伤在身，可羽林卫未必擒得住我。打不过，我还可以逃，但我不能连累你们。独孤，别冲动，我们一定能想到别的办法。爹说的对，独孤，你可千万不要出去送死啊！而且我们是上驿馆五子嘛，一定有办法的，一定有办法的。看来只有我出去挡住羽林卫了。心远，蝶衣，放心吧，羽林卫至少会给我这个当朝二皇子几分薄面的。当朝二皇子，半仙儿是当朝二皇子啊！恐怕即便是当朝二皇子，也抵挡不住羽林卫了。
本王在此，你们谁敢造次？你刚才自称什么？卑职叩见二皇子殿下。叩见二皇子殿下。你们羽林卫进入上驿馆追查刺客，吵吵闹闹的，令本王心绪不宁。本王在好友房中温习功课，你们就不必打扰了，退下吧。殿下，这怎么连本王的话都敢不从？卑职不敢。不过，且慢。二殿下，您是当今皇子，羽林卫的确不敢有违二皇子之命。可是，这刺客若真的藏匿在房间之中，误伤了您，他们恐怕也担待不起啊。杨助教，你这话何意？杨某乃是上驿馆祭酒助教，自然知道这上驿馆和学子宿舍不该搜查。可如今羽林卫怀疑刺客藏匿于上驿馆之中，我也担心刺客会伤到二皇子和诸学子们，这才配合搜查。况且羽林卫统领有陛下手谕，他们是奉命搜查上驿馆。若二殿下硬要阻拦，被陛下知道，恐怕会对殿下不利呀。殿下，那就恕卑职得罪了。来人，送。是。你们，殿下。他们这是侦查呀！太大还是太小？小。什么人啊？大叫我们玩去！出去，滚！白仙，我跟你说，不要叫那么多人就不够了。走。继续搜查，其他房间。成何体统？祭酒来了都没看见吗？祭酒没叫你，祭酒喝一杯。唐学子、沈学子，还有你杨学子，你们，这成何体统啊！哼！祭酒你不喝呀？实在是太过分了！不喝我自己啊。等着。二殿下不惜暴露自己身份，竟然是为了掩护你们这些人聚众酗酒赌博，每人各记大过一次，各扣50学分。赶紧给我散了，咱们走。这宁小哥的王二麻子怎么来了？你们刚才真是吓死我了！幸亏你们演了这一幕戏，骗过了他们。独孤没事吧？这次多亏了子安的好计策，子安，这回要记你一功。各位的恩情，我独孤记下了。只是扣分而已，无妨。不好，事才一闹，独孤的伤口肯定裂开了。你们好好照顾独孤，我出门把风。啊，好。来。小柔。迪，你回来了。心源，我将赏册拿回来了，你看你喜欢哪个？谢谢你啊，心源。你二皇子的身份暴露，对你可有影响？第一，你就放心吧。虽然我的身份暴露了，但是我发誓，我是不会把你的秘密告诉其他人的。心源，我肯定相信你啊，咱们可是好朋友。好朋友。对了，我还没给独孤换药呢，我先去一下啊。依依，以后还是让子安帮我换药吧。我跟子安谁换不都一样？还是子安来吧。怎么？是不是嫌我手重弄疼你了？不是。依依，你干嘛？男子汉大丈夫，吞吞吐吐的。谢谢你啊。
独孤，我跟你说，以后呢，这种客气的话就不许说了。我说过，咱们是朋友，不是朋友，是知己。对，知己。是大恩不言谢的知己。哎呀，你不许客气啊！糖糖，第一，来，快来听一下我新谱的曲子。我有重要的事要跟你说。何事啊？关于思南佩。思南佩？莫非是有新线索了？嗯。不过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要生气啊。生气？我为什么要生气啊？你说吧。是这样的。什么？你说这是皇家之物？我只是觉得这思南佩的花纹十分熟悉，像是宫廷纹饰。竟然还有这种事啊！我本来想跟你商量，但是我答应心远不泄露他的身份，所以你现在才告诉我，我怎么可能会为这点小事生气呢？那就好。不过你说这思南佩，真的和皇室有关系吗？要不让心远帮我们查一下，他是皇子，肯定比我们方便得多。不妥。以心远的个性，若我们开口，那定会相助。不过现如今这思南佩与皇室的关联，我们尚未清楚。为了你的人身安全，我们还是不要让太多人知道为好。好不容易查到的消息，就这么断了？那可不一定。此话怎讲？这能进入皇宫的，又不只是半仙儿，你我也可以啊。难不成你要私闯皇宫啊？哎，你疯了！咱俩有几个脑袋够砍的？你想到哪儿去了？我的意思是，你我可以拿到上一馆的头名，就能进入皇宫，到时候自然就可以调查了。啊，对呀，我怎么没想到啊？还是你聪明。这李心远竟然是二皇子殿下，心理学竟然真的是怎么能看得出来？二皇子殿下，二皇子殿下，就是不一样啊！二皇子殿下，心远，第一，你别郁闷了，他们知道你是皇子，当然会对你毕恭毕敬、退避三舍了。第一，你说话可要注意点，万一惹恼了我们二皇子，他把你给……糖糖，你竟然也取笑于我？我哪有取笑你啊？羡慕你都还来不及呢。我们的二皇子殿下，哎，好了，以后啊，还是叫你半仙儿，行了吗？哎，对了，那这样说，太子是你哥哥，那他上次来上驿馆，怎么没有帮你说话呀？太子殿下与我非同一母所生，他乃是皇后所生的嫡长子，自然是看不上我这不受宠的二皇帝了。哎，怎么是你呀？帮我捡起来吧。站住！啊，让你捡了吗？太子殿下，走吧。臣弟先告退了。难怪戏园里总说皇室只有权势没有亲情，原来这些都是真的。糖糖，你这样说可已经是侮辱皇室了，你就不怕砍头吗？二皇子殿下饶命，小民再也不敢了。唐九华，心远，你要干嘛？你别跑！对了，那日你可有看到刺杀屠御史的刺客？没有。那日屠御史突然遇刺，定是有10万火急的奏折要连夜呈交给圣上。由此看来，必有内情。走，我们现在就去屠御史府上。屠御史
是你啊！吓我一跳。你怎么跑这么快？我找你半天了。这个地方好像是涂御史的书房，我想过来看看，看有什么文书笔记之类的证据。你在这防风，我进去。哦。注意安全。出门去，归来也未央。大人，一路走好一朝出门去，归来也未央。大人啊，一路走好西在高堂起。一朝出门去，归来也未央啊！大人，一路走好啊！你怎么才来啊？不是挺不错的吗？找到证据了吗？香灰。你们见到的那个黑衣人，很可能与刺杀涂御史的凶手有关。那人鬼鬼祟祟，却只拿走这些香灰，着实让人不解。这香灰中肯定有不为人知的秘密。要是能知道这香灰是什么香料，或许就能发现其中的端倪。爹爷，我在市集上认识一些狐医，他们用药时用的材料五花八门，说不定有办法可以查出这香灰中的用料。那太好了！我现在赶紧去，你们就等我的好消息吧。行，交给你了。咔嚓！在干什么？我看你眉头这里都打结了，我给你剪开。咔嚓咔嚓！胡闹！唐娜不是都已经想到办法了，你为什么还这么心事重重的？杀手不可能给我们留下这么重要的线索，若他留下，要么是在利用我们，要么他觉得我们拿到了香灰也查不到任何东西。那怎么办？既然从香灰中查不到东西，那我们就去查源头。你是说香料？宁香姐，我刚刚看见上一馆的学生在集市上找狐医，便上前去打听了一下，他们竟然在调查我们特制的香薰配方。有趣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这件事我自有打算，你不要告诉其他人。先下去吧。是。二位，这里就是府上的仓库了，所有的香料都存放于此。请问涂御史，平日惯用何等香料？我家大人生前患有失眠之症，故此平日里多用菊香和薰衣草成分的香料以安神助眠。此香料都在城西香料馆有专人统一采办，且采办量充裕，足够1年使用。现在仓库里应该还有不少这种香料。二位，香料就存放在第2排货架当中的瓷罐里，这里窄小，带我去取来。不必劳烦，我们自己查看即可。那好吧，那有什么需要随时找我。告辞。多谢。应该就是这里了。
按照小厮说的，应该还有不少香料，怎么会都是空的呢？我这也没有。子安，你看这个，你没事吧？蝶衣，你看，这里有人进来过。也许就是我们那日见到的黑衣人，他拿走涂医使书房的香料灰烬，又偷走库房的储存香料，恐怕这香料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只能香料馆。就在这瞬间，花香飞满天，空气像触电，心花怒放的脸，等候着风吹过，盼来临整个季节，信奉着幸福的语言，直到永远。子安，我们刚刚……哎呀，沈依依，你干嘛要提这个呀？你是个女孩子，矜持一点，矜持一点。我这是怎么了？心跳如此快速，就完全不由我控制。子安，你怎么了？胸口有些痛，无妨。胸口痛？这里吗？为什么会突然痛呢？是不是你这几天奔波劳累，没有休息好啊？你别等我听听。蝶衣本就是女子，你的顾虑已经打消，你还有什么好犹豫的？不妥，蝶衣与堂堂素有婚约，就算蝶衣不愿意履行，也应解除婚约后再。君子有所为有所不为，这个可为。子安，我们还是去医馆。无碍，兴许这里太闷了，太热了，赶快走吧。热？闷？杨子安，你是笨蛋吗？不见了。什么时候？就在前几日，他经常找不着人。劳烦小哥，他平日都会去哪些地方？二狗子，他还能去哪儿啊？又去宁香阁找他的相好的了呗。又是宁香阁。看来这个地方跟涂御史的案子脱不了干系。目前还没有证据，要不我们去宁香阁一趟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他。不好了，怎么了？二狗子死了，怎么死的？听说吃什么东西过敏死的。你们是说，现在所有的线索都断在了宁香阁，是吗？而且香料馆的小厮在这个时候莫名其妙的死亡，也有些许蹊跷。糖糖，你那边查的怎么样了？啊，我问了与我相识的胡一，他说，这香灰中主要的成分是安神的熏香。不过什么？你快说呀！糖糖，可是有什么不便说的？
这其中还掺杂了砒霜和忘忧花，这二者在一起燃烧会产生毒素，相当于慢性的毒药。不过是查到了香灰的成分，为何这样吞吞吐吐？因为这忘忧花在全长安十分的罕见，除非精心的栽培，不然无法存活。那又如何？蝶衣，你上次给独孤治伤用的忘忧花是在哪里采的？后山竹林。二殿下，您这药是给谁准备的呀？助教，是独孤学子感染了风寒。哦，我听说这独孤学子告假已有半月之久，这区风寒需要卧床这么久吗？独孤学子感染风寒非常严重，身体一直未康复，所以一直在告假。请助教放心，我们几个同窗都在帮独孤学子补课，不会落下太多课程。我想二殿下是误会了，我担心的并不是独孤学子的课程，而是他的身体，所以我一定要进去看看他。哎，助教！哎呀，本想借此理由多休息几日，怎奈被助教看穿。那你这是装病？哎，多谢助教关心。这2日我身体越发的紧，是该锻炼锻炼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助教受惊了。你给我好自为之！助教慢走。独孤，你没事吧？原来你都是装的。进屋再说。好。哇，独孤，你在这种了这么多忘忧花，我可没怀疑你啊。是啊，你若真是怀疑我，便不会问我忘忧花之事。独孤，你还是不肯说一句话吗？不是我，不是你，我也相信不是你。可现如今，在涂御史家中发现的香灰里面就有忘忧花，这种花在全长安十分罕见。可之前，蝶衣在给你缝合伤口的时候，在后山采到的就是忘忧花。再之前，杨助教罚蝶衣举水桶，你给蝶衣的药也是忘忧花。现在所有的线索都指向你，可你却只有一句不是你，连一句解释都没有吗？独孤，我们来找你，不是因为我们怀疑你，恰恰是因为我们相信你。我们把这么重要的证据摆在你面前，是因为我们把你当朋友。是朋友的话，希望你坦诚相待。所以，你是因为怀念故人才种了这么多忘忧花，不想和涂御史的案子撞上了，才引发了种种误会。是啊，如此一来，涂御史之死彻底成了谜团。好了，你也不要太过担心，心渊已经禀明皇上了，相信不久就能水落石出。如此甚好。独孤，你怀念的那位故人，想必是位女子。你怎知晓？我呢，不仅知晓，我还知道这位女子肯定不是普通人。独孤啊，独孤，想不到你如此痴情啊！啊，时间过得可真快，转眼间又换宿舍了。蝶衣，你这么感慨，莫非是舍不得心源？你说这林博士也真是的，这都第3年了，也不见我们2个分到同一间。幸好没跟你分在一间。你说什么？啊，我说也不知道如何与独孤相处。这有什么好想的？他又不经常回宿舍，就算回来了，也不说话。老大啊，怎么了？你让我帮你找的舞衣，我找到了。真的？在哪儿？城东市集。走。哎，你不收拾宿舍？这舞衣我找了小半年了，要是被别人买了，我要疯的。这个堂堂就是长不大，还是我成熟些许。
这位大哥，英雄、好汉、少侠、公子，还是兄台吧，多谢相助。我没什么事，你保重啊，有机会相见啊。偶因一回顾，变为没想到的事情实在太多了。当时你跟子安处处针锋相对的，谁又能想到你们关系能这么好？我们5个不同背景、不同身份、不同性格的人，会成为同窗好友，形影不离，还被称为上一馆无子。也不知道子安现在在干嘛。什么？啊，我是说，也不知道子安和独孤他们俩现在在干嘛。走，我们去找他们。我本就不属于这里，要不是蝶衣救了我，教我读书写字，我现在还是一个市井泼皮。如今我顶替蝶衣的身份，在上一馆读着书，交着朋友，过着不愁吃穿的日子。可这些并不属于我，我会的不过是市井中的小把戏，让我参加比赛，我可怎么办啊？蝶衣，你也在这儿？你也不想参加比赛啊？我只是散散步。你不想参赛？我没有信心。我平时动动脑子，给你们做点发明创造、甜品小吃还行，但是比赛，我心里没谱。你刚刚在打水漂？你看到了，但是我一个都没打出来。你可以打一个我看看吗？哎，等一下。不是只有大石头才能惊起水浪的，有时候想打出漂亮并且比较长的水漂，还得靠这些小石子。来，我教你。手抬高，这么侧着呢。看好了，重心往下，看着湖面。准备好了吗？1、2、3。真的打出来了！我第一次打出水漂。你看，小石子也能激起千层浪。你沈蝶衣，又有什么是做不到的呢？我真的可以吗？蝶衣，我知道你是女儿身，在这商业馆本就有诸多不便，但你不是都一一克服了吗？不仅如此，你还做得很好。此次挑战非同小可，不仅仅关乎到整个上医馆的荣誉，更是关系到我大禹的国威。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上医馆需要你，我们也需要你。你是说你们需要我？当然，我们都需要你。子安，
你第一次和我说这么多话，谢谢你相信我。不过只要是比赛，就有输有赢，我怕让大家失望，更怕辜负你们。输赢并不重要，拥有去迎战的勇气，才是最可贵的。子安。我看时候也不早了，要不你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好。好。子安他都那么相信你了，谢谢各位。谢谢。依依，其实我已经喜欢你很久了。真的吗？我一直在默默地关注你，你的一颦一笑都牵动着我的心。你是如此的优秀，如此的完美，在我心里，你是如此重要。子安，依依，我需要你。我也是。你怎么了？没有，就做了个梦。没事吧？没事。睡吧。独孤啊，独孤，你干嘛吵醒我的美梦啊？东国潜御史挑战上一馆学子比赛正式开始，比赛地点设在上一馆，裁判由大食国、罗马帝国和吐火罗国驻大御使臣担任。以示公平，共设5个项目的比赛，每3日比试一场，每场比赛结束，裁判当场判定输赢。5场比赛参赛者不得重复参加，全部比赛结束，以场次胜利最多一方为优胜。比赛项目：舞蹈、厨艺、算学、剑术和棋艺。第1项比赛，3日后舞蹈。现在已经确定了与东国使团的比赛项目有舞蹈、厨艺、算学、剑术和棋艺。厨艺？怎么还有厨艺啊？本来我还担心自己不能帮忙，会影响上一馆五子的称号，没想到真是天助我也，竟然有厨艺。算术自然是交给心源，剑术，独孤是不二人选，棋艺由我来，其他2项谁比较合适？请大家静一静，第1场比赛是3日之后的舞蹈比赛。谁出战？那肯定是我们老大。整个上一馆音律舞蹈，我们老大说排第2，就没人敢排第1的位置。小白，这做人呢，最重要的就是谦逊。我平时怎么教你的？你教我的说全大域音律舞蹈，你都排第1，我这还谦虚了。严肃点，嘻嘻哈哈成何体统？这次比赛
关系着我大玉尊严，岂容你等儿戏？唐学子，你可有信心？博士，祭酒，九华有信心，请把舞蹈交给我吧。好，第一场舞蹈比赛由唐九华出战。好，加油！唐唐，加油！好。第二场比赛呢是厨艺，诸位学子可有主动报名之人？我们上艺馆学子哪里有人擅长厨艺的？哎呀，这不行，这不行的。就是啊，莫非厨艺比赛我们就得放弃？不放弃，不放弃。祭酒，厨艺这项就交给我吧。祭酒，厨艺蝶衣的确精通，连我最不喜欢吃的素菜都做得十分美味。祭酒，我的厨艺大家都有目共睹，对抗东国使团的话，我还是有信心的。诸位学子可有此事？确实，之前张大婶家里出事，蝶衣做的饭菜那真是让人难以忘怀。对，就是啊，做饭特好吃，蝶衣可以的，对，可好吃了。说起来，蝶衣是什么时候开始会做饭的？那沈学子啊，你可有信心？有。好，第二场比赛就由沈蝶衣出战。祭酒，下一场算学就交给我吧。确实啊，李学子的算学能力毋庸置疑。好，就由你出战。好。那接下来的剑术和棋艺比赛，棋艺嘛，非杨学子莫属了。剑术我们还没有开设剑术课，诸位学子可有参赛的吗？祭酒，我推荐独孤暮雪学子。对，独孤的剑只要一出鞘，打败那些东国使团，那肯定是小菜一碟。对，没错，对。慢。祭酒，这5场比赛的人选，是否该慎重地考量一下？这毕竟关系到大玉的国威，请祭酒认真考虑。杨助教，那你感觉此事应该如何呀？我认为应该在上艺馆内部举行比赛，优胜者代表上艺馆出战。好，那诸位学子，对刚才的人选，你们可有出来挑战的吗？就是啊，我知道，我去想。既然没有人出来挑战，就由杨子安、沈蝶衣、唐九华、李新远、独孤暮雪出战。我们上艺馆的荣誉，还有大玉的荣光，可就都在你们身上了啊！祝你们马到成功！你们可有信心？有。上艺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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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艺馆。糖糖，我以为你只会音律，没想到你还会舞蹈啊！你没想到的可还多着呢。想当初，我跟家里的舞姬天天在一起练习的时候，蝶衣，但自从你来了之后，我就再也没跟他们见过了。你要相信我啊！哎呀，好了，你打算跳什么舞啊？我已经分析过了，这东国的舞蹈胜在情绪和意境，不过在节奏和观赏性方面就比较弱。我打算从这入手，选择了胡旋舞。胡旋舞，哎，我好像听过，弦鼓一声双袖曲，回雪飘摇转蓬舞，想必特别好看。可胡旋舞多为女子来跳，糖糖，你子安，这就是大家对胡旋舞的误解了。其实由男子来跳更加合适。胡旋舞是剑舞的一种，剑舞呢主要表现在矫健之姿。不过我进入上艺馆这段时间的确是疏于舞技。好了，不跟你们聊了，我要赶紧去练习了。糖糖，努力啊！加油！蝶衣，关于比赛，
你准备的如何了？不用担心了，你们不都说我做菜好吃吗？就是，蝶衣做的饭那就是人间美味。蝶衣，你平时做的烤鱼和糕点确实很好吃，但这一次毕竟是比赛，比赛比的不仅仅是味道，还要色香味俱全，而且还要有好的寓意。好的寓意？做菜不是好吃就行了吗？蝶衣，我觉得这次子安说的很有道理，你好好考虑一下。我知道了，我这几天呢就先想想我要做什么菜，然后再想想有什么好的寓意。哎，心远、独孤，你们肯定没问题了吧？没问题。我没什么压力，但是这几日我肯定得多背一些算法。子安，那你呢？到时候你自会知晓。卖关子啊？辣的，不行不行不行。酸的话，沈学子，张大婶，你大半夜的在厨房干什么？我愁啊。你愁什么呀？我得做菜啊。你厨艺那么好，你还愁做菜啊？大婶儿，你不懂，我要代替咱们大玉还有上艺馆出去比赛，这样输了不给咱大玉丢脸吗？哎呀，你看看你愁眉苦脸，人生苦短呐！你回去好好睡一觉，明天早上就想通了。等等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你明天早上就想通了。不是，上一句。好好回去睡一觉。不是，再上一句。哎呀，你烦不烦呐？我说你愁眉苦脸，人生苦短。对，就是这个。谢谢你啊，沈学子，你干什么呀？男女授受不亲呐！冒犯了。糖糖，蝶衣，我没事的。各位，今日是我大玉上艺馆和东国前御史团5项比赛中的第1项舞蹈。现在比赛开始。
摔倒呢。糖糖前几日练习的时候把脚扭伤了，但是他坚持要比赛。糖糖，加油！加油，老大！糖糖，糖糖加油！加油！唐学子，加油！陪着糖糖！加油啊，糖糖！加油！糖糖加油！糖糖！宋玉！唐九华加油！糖糖，糖糖没事的，糖糖。你是最棒的，糖糖。没想到，唐九华还有如此认真的一面。这场比赛输了，糖糖心里肯定很难过。现在我宣布，舞蹈比赛获胜者，东国遣御史团。好，太好了，好，上了。第一场比赛就输了，真是开局不利呀。唐学子在比赛前，因为训练强度高，脚腕受伤，经医工诊断发现极其严重。坚持比赛的话，以后恐怕都会影响到走路。但就算如此，唐学子依然坚持比赛。这种永不放弃的精神，正是我们上一馆倡导的。糖糖，你不要沮丧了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没错，糖糖，没想到你竟然带伤出战，还能跳得这么好，我真佩服你。要不，让义工再看看？不用了，就这点小伤。谢谢。是我对不起大家，没能赢得比赛，让你们失望了。哎呀，好了，糖糖，这不是还有我呢吗？你看厨艺比赛那天，我大杀四方，我给你报仇。那也是你赢的，又不是我赢的。我赢的为什么不是你赢的？这是咱们上一馆的荣誉，也是我们大玉的荣耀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啊。原来你是这个意思。蝶衣，你的菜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我呢，已经准备的差不多了，你们就等着瞧吧。你们这边准备的怎么样了？蝶衣，你看一下，很新鲜。这是今天早上我跟独孤一起摘的。怪不得，看看这个，这个粘稠度就正好了。不过，我们为什么要用槐树枝来和面？用槐树枝和出来的面，会有一股清香，而且有清肝泻火、凉血解毒的功效，这样就万事俱备了。独孤，来，再加一点。对了，还有唐九华，我赶紧做几个菜给他送过去。啊，来，吃一点吧。哦，
哎，蝶衣，我受伤了，吃不了。啊，好吧。哎，啊，你不是腿伤了吗？手又没伤。哎呦，我这样轻轻动一下就，好痛啊，要喂喂啊。哎呀，好痛啊！那就不要吃了吧。哎，我错了，自己吃。哇，好吃哎！那就多吃一点。那个鸡蛋也好吃。助教，杨助教，这些就是你为厨艺比赛准备的食材吗？杨助教又有何赐教？沈学子倒是不用如此紧张，我也是大玉子民，当然希望上一馆代表大玉能获得比赛的胜利。是吗？不过你真的天真的以为，以你这些菜品，就能取得与东国比赛的胜利吗？我来告诉你，东国美食最具创意，学自我国的愉快，经他们的创新，就变化了38种之多。所以，你可不要轻敌啊！竟有这么多，看来是我小看他们了。我原本以为，愉快重要的是食材和刀工。记住了，知己知彼，才能百战百胜。我明白了，我会好好琢磨的。骄兵必败，一定要用心准备啊！哇，蝶衣啊，你这些菜品看起来色香味俱佳，明日你只要当场烹饪出来，一定可以赢过那个什么东国派来的遣御使。不过我很好奇，你什么时候手艺变得这么好了？唉，好什么好呀？这里杨助教说的还差得远着呢。我原本的梦想就是当一名厨师，这不是要帮自己查身世吗？只能先留在上艺馆，现在还背负着大狱的荣誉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实现我的梦想。蝶衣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都觉得我不认识他了。另外啊，这个根据子安说的，除了色香味俱佳以外，还需要一个别具一格的名字。比如说这个槐叶冷桃，我已经按照古籍说的方法将它做了出来，但是又不能直接跟裁判说。哎，糖糖，你不是喜欢雅致的东西吗？要不你帮我起个名字？糖糖。哦，名字，什么名字？我刚跟你说的，你都没听见啊！子安说，每个菜不仅要色香味俱佳，还需要有一个雅致的名字。蝶衣，你是这么在乎杨子安说的话吗？我这不是为了比赛赢吗？对，都是为了比赛嘛。反正我也不会取名字，你还是去请教杨子安吧。不是，糖糖，你怎么奇奇怪怪的？你说我无礼，无礼的是你吧？给我放手！你，嗨，不用担心，你们不都说我做的菜好吃吗？
蝶衣为了这次的比赛，确实下了一番苦心。蝶衣，心远，你怎么起这么早？今日不是你比赛吗？听说你在发愁给菜取名字，所以我过来看看，看能不能帮到你什么。心远，还是你够意思，那几个肯定还在呼呼大睡呢，正好你可以帮我参谋一下呀。好啊，说来听听。像槐叶冷桃和田鸡桂花羹这种的，我还没有想到合适的名字。不过我平时自己爱做的拿手菜，我倒是想到了几个，你帮我听听看，这种取名方式可不可取？好，说。君问归期未有期，红烧茄子油焖鸡。一树梨花压海棠，青椒干煸溜肥肠。哎呦，我就知道肯定不行。不过这比赛在即，我一点合适的都没。这是天苍苍，野茫茫，风吹草低见牛羊。这是子安的笔记。子安的？我知道了，这槐叶冷桃上面碧绿的面，就像是一片碧绿的草原；这若隐若现的白豆腐，就像草原上若隐若现的牛羊。这不就是槐叶冷桃最绝佳的菜名吗？盈盈一水间，脉脉不得语。用牛郎织女来配置田鸡桂花羹，真是绝妙啊！傻蝶衣，子安说的盈盈一水间，脉脉不得语，恐怕不止在说隔着天河不能互表心意的牛郎织女，他是在对你说。这个也妙极了，我想一晚上都没想出来，不愧是子安，这样就解决了，是不是心远？